嗨，所有好朋友，来到台股获利任意门现场，为您邀请到永诚国际投顾林建宏分析师，欢迎建宏老师。你好，所有的听众朋友、观众朋友，大家好。今天时间来到8月13号的周二，哇，建宏老师今天好虚弱哦。啊，很弱很弱。对，现在、怎么讲？我觉得现在那病毒是无所不在哈，虽然是已经后疫情时代，但是我觉得说。口罩这东西我觉得还是在公共场所人多的地方还是尽可能把它戴好戴满、当然这种不是确诊啊，我是肠胃型的感冒啊，这也是病毒感染哦，好虚哦，真的这两天真的昨天我要带原本要请假嘛、对不对，但是今天想说还是要带大家继续赚钱，是，所以还是就再回来了，辛苦老师了。对啊，昨天也是节目是重播、但是我们纵使重播，我们股票还是一再创高、很强。对，密阳时间再次的攻高，包含那一档抄底的股票，上周五买进，今天的盘中刚录影的当下，对，传来好的消息、也拉到涨停。对，所以还是一样要拼经济、但是还是一句老话啦，对，就是病从口入啊，那个口罩要戴，然后手要洗好洗满，没错、不然这样子真的。很难过，对，然后光昨天，你看老师今天整个人气大伤，就是昨天是睡一整天了、睡一整天，然后这应该三餐，今天第四餐了吧，都讲麦，就只有讲麦，哎呦，对对对，这是真的是、老师保重身体，早日康复，继续带大家赚大钱，所以还是在那边就是跟大家分享哈，对，就是所以身体健康最重要，是没错、没错，有健康才能来赚钱，是的。好，那跟大家分享一下今天的大盘哈，前两天礼拜五、礼拜一都是续涨的状态，但今天稍微有一点点收敛了、不过呢，老师从7月11号大盘创高之后，它会有惯性压回嘛，再加上八月哇，这个融资大瘦身。一阵的这样洗刷刷下来呢，老师的看法都不变，就是告诉大家找领先大盘整理完毕，以及符合建老师所说的三层面的个股才是您这时候的好选择。那那时候老师提到两个次族群，一个是被动元件，一个是先进制程的设备概念股。哎，大家记不记得那时候的被动元件？哇，老师刚好跟大家提到密旺时，今天又强拉涨停板，而且再创波段新高，从7月31号的27块有27块。27块到今天42.6创高嘛，这一个波段又是57%，在八月这样洗刷刷的盘势当中，它真的叫做一枝独秀，强到没有话可以说了。好，但我想帮大家问，看起来这个大盘看起来感觉是止稳了，但是呢，下一波机会在哪边呢？以及后续就像老师所说，一切都如同您的勾勒，好，这个大盘初步的反弹会反弹到季线附近嘛，往季线靠拢，那我们的机会是不是真的来了呢？还有没有可以找到像27块钱的密旺时这样的甜甜价，而且是这一大波的获利呢？有请建宏老师喽。好了 ，OK， 大盘啊，如同建宏所说的，就是在7月11的惯性压回之后呢，那八月份的所谓的融资多杀多的一个瘦身的过程，那在先前8月6号的一个见底一次低点测试完毕之后，呈现一个弹升的动作嘛。那当下那时候金融就有跟大家分享规划，我说本波的初步弹升大概到季线附近，伴随着上周五的一个所谓整体的一个形态架构上面，上周五的这一根红 K 高点来到了21613的一个地方，那这个地方就如同我过往说，这一波的一个下杀，包含八月份的融资多杀多，有效收升300多亿，到8月6号的低点的19662，我说初步疑似低点需要测试，后续持续的垫高确立之后，那时候就是跟大家讲说，这一波的弹升，对，一定会弹升。那初步就是在季线，季线的位置呢，也就是约莫在22350点附近。但是这个过程当中呢，很重要的一个关卡也在上周五的时候，已经确立了。就是回补了8月5号的一个向下跳空缺口的一个位置，对，那个位置是在所谓的一个21636的一个地方。那这个缺口补完，在收敛往季线靠拢过程当中，今天再一次的呈现补完缺口之后往季线靠拢的一个过程当中的一个震荡，开小高，然后翻黑，平盘下做一个震荡的一个走势。这在形态上的话，基本上的话，技术形态上，当回补缺口之后，势必会有这样所谓的一个震荡，甚至再次压回的一个走势。那市场上也有很多的投资朋友，那不好意思，让我喘一下。今天如果讲的不是很好，或是
有点上气不接下气啊，还请大家多见谅一下。好，那今天这个所谓的一个开低，事实上除了技术形态上我所谓的补缺口的一个相关的理论以外，哦，市场上很多人归咎于说所谓，哎，现在大家在市场上在等待美国 CPI 指数的公布，有所谓的一个通膨指数，跟后续攸关所谓联准会是不是会进行一个降息的一个动作。那这个现象，就我们认为说是每个月都在上演啦，因为每个月的八月的一个中啊，每个月的中旬，每个月的一个 CPI 的指数都会陆续的公布，是，这是一个持续一直有的一个现象，也是一个不变的一个事实。加上所谓的一个地缘政治，所谓的一个战火，你说乌俄已经打那么久，打了两年多啊，最近又开始所谓是什么以色列跟伊朗，对，中东那边伊以战争相关的这些东西，都是一个未爆弹，对，潜在的不安定的一个因素。那既然所谓的一个 CPI 一些相关的经济数据是每个月都会上演的，都会呈现的，这是固定的。加上所谓地缘政治上面，这种所谓的未爆弹，尤其是中东这一块的话，那这些已是确定的，或者是说不可改变的事实当下，那伴随这样的盘势当中，这样的氛围当中，对，包含我说七月十一见高，再一次的我说无论大盘个股创高之后会有惯性压回，对，大涨创高会有惯性压回，甚至说八月份八月号弹升，我说不要急，因为我说时候还没到，然后连续性的八月份的一个融资多杀多，这个都可以预测掌握当中的。那过程当中包含所谓经济数据加上所谓地缘政治，这是不可避免的，那在这样的氛围当中，从七月十一见高到现阶段为止一个多月，你应该要有当时当下的一个操作方针跟所谓的一个选股策略，就如同金融所说的，在当下从七月十一见高，我说要找的，对，就是所谓的领先大盘整理过，对，而且我说不只是领先大盘整理过，还需要符合这三层面嘛，例如产业趋势、形态架构，最重要是股价位阶，通通都要符合老师所说的三层面，才可以在这样的盘势当中带着您逆转胜。是的，没有错。所以呢，在过程当中，七月十一见高二十四一六之后的惯性压回，到八月一号的反弹，我说不要急，再一次的融资多杀多。在七月三十一号的时候，就跟大家分享，既然现阶段你说什么经济数据、什么地缘政治，这个随时都会发生的，而且是固定会公布的，这样的氛围是每个月，尤其是所谓 CPI 这个所谓公布的，是每个月都会产生的，那何必去迁就于或是太 care 所谓的一个 CPI 的指数？因为建荣一直讲说，大盘既然是所谓的加权加权，纵使现在是空头，纵使现在是多头，一定都有逆风的股票。是，我说盘再怎么好，一定有弱势的股票。是，盘在修正的过程当中，也有强势的股票，尤其是领先大盘整理完成的，符合这三层面的。而七月三十一号，我说季军豪之后，我说符合领先大盘整理完成的个股，尤其是符合三层面的个股。当下我说给大家两个次族群的方向，我相信这个大家沿路follow金融节目，包含你 SJJ 一七八八有订阅起来的，是，都可以回溯。七月三十一号当下，我第一时间跟大家分享两个次族群，一个就所谓的被动元件，再者就所谓的先进制程设备。而被动元件当初，我是用什么股票来说一个影射的？2327，那时候是国巨，是国巨。对，你看形态上，它现在是领先大盘整理过。怎么说？它是不是一样啊？受大盘所谓融资多啊说的一个灌压，灌到季线之下之后呢，那是领先大盘率先站稳季线，然后持续做一个盘间的动作。而当下的时候，在所谓七月三十一的当下，我说因为 MLCC 是的，所以陶瓷电容全球最大的厂商穆拉塔，对，就是春田制作，公布所谓它的财报，优于市场的一个所谓的一个猜测，是，无论是所谓的 AIPC AI 伺服器的应用，导致它的接单状况贡献它的营收，而这个所谓 AI 大时代四大长多族群，就已经讲了两年的时间了，那是不是再次印证这个趋势方向？那也因为春田的财报优于市场预期，而且整体的一个涨幅几乎是两成，20%以上的一个成长，也因为这个所谓领先指标，所以市场上的一个巨破龙头的一个财报，我都说当下你要关键的，你要来看所谓的国巨。对，那国巨只是一个抛砖引玉。是的，我说这两档当下盖牌的，一档被动元件，对，一档所谓先进制程设备次族群的密望石，
是不是沿路公开揭牌验证？八零四三啊，看到大家现在都已经麻痹了，但是问题是确实不争的事实，七月三十一的点位在什么地方？27块。过去这八月来，大家想想看，八月是什么样的行情？发生这么多事情。到现在八月份的话，这样子沿路从八月一号开始见高，沿路探底下杀3000点，到现在反弹补了八月五号的缺口之后，开始又在做一个横盘震荡。但是反向的蜜望石，从七月三十一以来到今天，是不是再一次的涨停？426创新高，再创波段新高。对，波段新高，这一波从27.05七月三十一号的位置到今天42.6，哇塞，它确实是完胜大盘57%的逆风啊，这一波上来57%，不得了。我相信这一波八月份的行情啊，一再的融资多杀多，反弹过程的一个震荡，大盘这样的氛围，它却创下了一波逆势逆风57%的涨势，几乎是完胜大盘。是啊。市场上他讲第二，有哪一档股票比他强？大家都急着说不要赔钱就好，对啊，谁还想得到他可以这样逆势往上走？沿路这样子公开、啊，沿路这样验证上来57%，我相信大家应该见证历历在目，见证在心中嘛。这个就是领先大盘整理过，符合三条件，对不对？所以我说形态架构的不一样，由这个所谓一个往上一个往下，一个北上一个南下，从一样七月三十一号的一个点位的分享的蜜望石27块、到今天42.6，对，这一波上来将近60%的涨幅。我说反观台股大盘却是往下下杀，现在还在反弹回补缺口之后的一个震荡，对，形态上是优于强于完胜的。那形态架构不同，又回溯到建宏所说的，我说顾名思义的加权，你现阶段的话，纵使大盘还在整理阶段，还未到全面弹升，但是你就是该当下你要有所谓选股的策略，现阶段依旧是要找这个领先大盘整理完成的一个形态。好，尤其你自己来看，你现在台股大盘现在连季线位置都还没有，当见低的过程，八月六号我说疑似低点测试，初步会往季线做一个靠拢，对不对？上周五回补那个向下跳空缺口，现阶段又开始做一个震荡整理，但是你现在找的就是领先大盘整理完成，回测季线之后已经率先站上季线的个股。那蜜望石是一个比较特殊的例子，它是沿路逆风，对，但是我说现阶段要符合的就如同蜜望石，就是领先大盘整理完成，符合三条件的，对，所以继蜜望石之后，我跟大家讲的这也是我的观点，好，不会说因为蜜望石是我加的啦，沿路一直这样子57%的逆风，对不对？对。在过程当中，是不是我们在8月8号八八节，甚至隔天8月9号，我们说，真的已经涨上来，那时候已经大家已经快40%了。我说你不用去买贵，我40%，因为它已经名花有主。不会说因为它是我的股票，我就来违背我的名言跟观点最重要的一点。第一条什么？物事后追价追高，知道它强，然后你跟着去买，但是其实已经买贵我们，像例如蜜望石，你今天去买就买贵我们50%了。对，而且你看。我说大盘个股啊都一样，对，无一幸免，盘也是如此，个股也是如此，包含蜜望石后续也会是如此，就是创高大涨后一定会有惯性压回，所以你真的不需要去乘风破浪，可以买在早知道。我们应该把资金有效的运用，跟着建宏老师一起早知道。我说成功的方法、成功的模式、形态，既然股票是建宏找的，是有一就会有二，有二就会有三。我们用正确的方式，我们可以买在低低的，我们就可以再塑造下一档，如同七月三十一号的蜜望石，27块的位置。是，所以这样子沿路的见证，尤其是八月份的这样子盘势恐慌的下杀，但是蜜望石却带来了逆风57%战胜市场的一个所谓的行情跟走势，我们需要的就是找领先大盘整理过符合三层面的成功的方法，我说可以复制形态模式，我一再强调，所以继蜜望石第二，好，所以继蜜望石之后蜜望石第二，对，一样的形态逻辑就已经帮大家筛选出来了，是的，希望大家可以跟我一起进场，没错，一样复制这样成功的模式，在这样子氛围当中，大盘当然是慢慢的一个止稳，很多个股也陆续做一个反弹的动作，但是如果你的个股还是处于破底甚至震荡的阶段，过程当中我是十字路口，大家真的要慎思明辨，要好好的思考你的个股到底还能不能留，但是我是觉得说更积极的方法就是在不同的氛围当中
你要不同的策略，尤其现阶段的选股策略就是领先大盘整理过，你要想要在这个行情当中，我说财富重分配也好，逆转胜也好，蜜蜂石是最佳的一个见证，那蜜蜂石第二一样的形态逻辑，我们再来复制一次，跟着建宏一起进场来赚这一波超大获利。哇，来线上好朋友们，这一档继蜜蜂石之后的蜜蜂石第二，老师要带着大家复制成功获利的形态以及模式，这样的方式买在黄金进场点，而且重点是它是领先大盘整理完毕，就要复制漂亮的27块钱，这一波获利57%，却在大盘这样震荡下杀的过程当中，我们却是开开心心的。这一次的蜜蜂石第二，请大家务必把握喽！小老鼠 JJ1788，各位先加 LINE， 不要再错过这档蜜蜂石第二了，带着大家一起逆转胜，一起财富重分配。小老鼠 JJ1788， 先加 LINE 喽！想跟着永诚国际投顾林建宏分析师股票买在黄金进场点，掌握获利引爆点，享受获利满点，现在就进入台股获利任意门，直接扫描 QR Code 加入 Light 粉丝团，以及订阅林建宏分析师 YouTube 个人影音频道，记得订阅按赞打开小铃铛。加LINE了没？小老鼠 JJ1788， 小老鼠 JJ1788， 一定要先加LINE，不要再错过了。你错过了蜜蜂石，也不要再错过蜜蜂石第二，带着大家逆转胜以及财富重分配的好机会。因为看起来呢，最坏的时机目前已经过去了。但老师的看法不变，从7月11号大盘创高之后的惯性压回，再加上8月这一波的这样融资杀头的状态之下呢，老师一样看法不变，告诉大家，你要找的就是像这样子领先大盘整理完成的个股。以及还有什么样的层面呢？以及你要符合这三层面，在现阶段的持股呢，它可以带着你逆风，以及后续要逆转胜，创造大波段的获利，就是要符合这三层面：产业趋势、形态架构以及股价位阶，这三个缺一不可，都非常重要。所以那时候老师提醒大家，有两个次族群你们要注意哦，被动元件以及先进智能设备股。那当时提到了被动元件的这档蜜蜂石，从7月31号27块的甜甜价，到今天它再创波段新高。以及涨停板42.6块，这一波上来就是57%的获利。我在想很好笑的事情，就是大家都害怕说我不要赔钱就好，但殊不知建宏老师带着大家不是不赔钱，我们是直接大赚一波57%，100万就是57万的概念。好，但是现在你不要再错过，不要再去追蜜蜂石了，因为老师现在出了新菜给大家，这一档蜜蜂石第二，同样的要复制成功以及获利的模式，让形态架构也是符合老师所说的，以及这样的模式可以带着您在一起来逆转胜，在这样的盘势氛围当中，在反弹之前，您可以站得稳稳的，而且之后跳得更高。而且建宏老师不是只有蜜蜂石，对不对？我记得当初季军。均好之后，符合这三层面，还有全新两档。除了蜜蜂石之外，我们还有一个先进智能设备耶，对不对，老师？对，没有错。不止蜜蜂石啊，后来跟大家揭牌，就是所谓的先进智能设备的3663的一个新科。对。那新科在我揭牌之后，连续三根的一个涨停的一个阶段，对不对？然后到昨天的时候再次创高，是不是来到101.5？然后昨天创高后的一个所谓的压回，就符合老师所说的、个股创高之后它会惯性压回。它的形态是不是就是13:3？对不对？压回之后连续三根涨停，昨天再次盘中创高101.5，来到百元俱乐部。然后涨高之后涨多之后做一个压回，留个黑 K。昨天盘中跌大概6-7%，甚至很多HJJ 1788后台群组的朋友先前看到说有新科，那可能就是犯了不好的操作模式，去犯了所谓的大忌，追加最高，所以在后台，他们说老师新科现在怎么跌下来了，怎么这样子就没了？那因为这种说，如果可以买了滴滴的，为什么要去追加最高？那我说，无论大盘个股，是不是涨多创高之后一定会有惯性压回？对，但是多头形态的个股就是13:3高。以上这些言论，我相信长期发布建宏节目台股获利任意门了。这些所谓的一个经典的谚语跟观点，大家应该都可以朗朗上口，跟建宏一起来讲。那昨天创高之后的新科，今天是不是盘中呈现止稳？到目前为止，我们录影的时间12:46，现在是上涨3%左右。在形态架构上，建宏讲说这是13:3的个股，13:3高的个股。然后新科也是符合所谓的，我所谓的次族群的一个所谓先进制程这一块的，CoWoS 相关的一个概念。好，那不止这样的一个所谓的新科，也不止所谓的蜜蜂石。当7月31跟大家分享说，要符合领先大盘整理过，符合三层面，的一个相关的一个概念。那为什么我说在这个阶段要
选择所谓领先大盘整理过符合三条件的呢，不止所谓的缪旺斯跟新科啊，而且是我讲的这两个次族群，无论是被动元件也好，对，不论是所谓先进制程设备，你看在过去这段时间，它是不是就符合金融所说的领先大盘整理过？我们一档一档来看。好，我说就以被动元件来讲，不要说我们这样逆风57%的缪旺斯，它这是逆势上攻57%，也包含当初7月31号我说春田的财报，我用2327的国巨，我是龙头来做一个抛砖引玉，对，来抛砖引玉，它的形态就目前的架构是不是也领先大盘？率先站上季线位置，因为大盘现阶段还没啊，对，回补缺口之后还在做一个横盘整理，往季线靠拢的阶段。但是2327是在当下所分享的，包含现阶段啊，对啊，过程也受大盘影响啊，要回季线啊，但是率先整理完毕，已经站上季线之上了。对，好，也包含我说所谓的先进制程设备，刚才我们看到的一个3663的新科，它就是1:3高，它的形态是跟所谓的缪旺斯一样率先整理完毕的，符合三条件，说它是逆风的，比大盘强势很多。对，那包含哦，先进制程设备里面也包含什么，也是先前一直跟大家分享的3583的星云，是不是一样呢？对不对？一样啊，前波台股创高压回八月份的时候急杀，但是急杀过后落底之后，它是率先大盘在季线附近做横盘整理之后，然后站上季线，那持续做一个盘间垫高的动作，这是领符合我说领先大盘整理过，这形态架构上就是比大盘强，股价也是优于大盘的一个走势，也包含1687的什么一样啊，6187万润，对不起的万润也是一样啊，前波一样啊，创高受大盘融资多杀多影响，灌回季线甚至半年线，但是很快的在季线跟半年线附近这边做纠结震荡量缩的同时，一根带量的上涨之后，已经重新站回季线之上，对。纵使今天横盘，那形态架构还是一样强于大盘，对，领先大盘整理完，也包含这个轮涨轮动的，也是啊，设备相关的加灯、加灯，今天更强，今天到目前为止涨了半根停板，对不对？过程当中也是一样啊，融资多杀多，八月份灌回，所以季线半年线纠结震荡整理，很快的一天跳上去，横盘之后再一次垫高，甚至已经来回补这一根所谓向下的一个跳空缺口，这形态是很强势，都是所谓的先进制程设备，对，也包含什么？6895的这个红硕系统也是一样啊，创高之后八月份惯性压回，大盘融资多杀多回撤，那天回撤季线之后马上拉升红 K 更强势，直接做一个盘间季线之上，形态也包含这一档，3413啊。金鼎啊，大家这一档大家应该知道，它是鸿海的子公司，在做所谓的半导体设备前段，所谓的一个石刻制程的这一块，是它也是一样，先前也是一样啊。你看，当鸿海2317，它目前是弱于大盘的，对，它还在底部测试底部之后，才开始要回补8月5号这个向下跳空缺口。但是反观它的子公司3413，我说次族群，这个方向是对的。对，先进设备制程、时刻处理的一个所谓的一个半导体设备这一块的一个金鼎，它是不是回撤之后见底之后持续做一个 V 转攻坚的动作？现在盘中已经拉上涨停，在我们录影时间12:51的当下，是不是？就是这样子一个形态，所以建宏一直强调说，所谓符合，所以领先大盘整理过，对，符合这个所谓就是现阶段的条件，也包含就是三层面，刚才给大家看到过很多形态个股率先站在季线，更不用说我说从7月31以来57%逆风的缪旺斯跟新科，对不对？那为什么还是要在这个阶段持续在找领先大盘整理过符合三条件的，就如同我的黄金四部曲所说的，这个很重要。对，1234，一步一步的呈现 ，step by step， 对，我们一步一步的来。现阶段的大盘是如同建宏所说的创高，对不对？7月11号那时候24.16创高之后，惯性压回，再遇到八，对，到季线附近是7月31，对不对？我们来推荐邀请大家来缪旺时来新科当下，隔天8月1号是创高，涨了三四百点，对不对？但是我说不要急，因为我说如果这个形态是完成，要全面喷发，至少你7月23这个高点，这个高点要满足，对，先要攻克这个高点，但是不是嘛？那我说不急，果汁融资多杀多，我说三天。
到所谓八月六号的低点，这一波杀了三千点。三千点之后的那一天，我再次分享大盘，再次 update， 我说这一天的低点19662是视为本波低点的疑似低点做一个测试，后来做一个盘间，然后开始垫高，然后过程当中我说初步反弹到季线。那刚才也跟大家分享，上周五的当下已经回补这八月五号的向下跳空缺口。那所谓的缺口理论之后，再一次垫高之后开始封闭缺口，是回补缺口之后开始，今天又再一次的开低震荡，现在翻红，但是是属于一个震荡的走势，整体看法还是不变，它还是会持续，如同建宏在见低疑似测试低点当下分享，初步的反弹会往季线大概22350点附近就会靠拢，但是这过程当中，无论是往季线靠拢，甚至所谓单到季线，或是已经站上季线之后，它还会再一次的震荡整理，才会有后续的再一次的一个所谓的回升的这一段。所以这过程当中，很多个股。我刚才也给大家看了，尤其是先进制程设备的，甚至说次族群的被动元件这一块，它已经率先大盘，所谓已经站上季线。你现在要挑的个股，就是符合这样子条件的一个个股，伴随着黄金四部曲，一步一步的来。是，股市当中，大家真的觉得说啊，所谓什么啊，为什么钱那么难赚呢？对，为什么我总是套牢啊？对，那是建宏一再分享，就是要找对方法，用对工具。那现阶段已经再一次跟大家非常强烈的建议。对，好，我们有密望7月31号的最佳的一个范例，它为什么可以逆风57%？就是因为它是领先大盘整理完成。对，而且建宏也是沿路公开验证，而且在7月31这个月，我是密望第二，有人说它是第一的吗？这次是再一次的一个验证。今天讲话真的缺乏霸气，但是请大家多见谅。但股票还是很强的。但是就是这样的氛围，我说已经大盘的氛围最坏的时间点已经过去了，但是回补缺口之后往季线靠拢的过程还是要注意哦。对，它还是会呈现一个震荡整理，所以这样的盘是为了确保安全，是你就是要用对方法，你就是要跟密望当初7月31号一样，就是要找这个领先大盘整理完成的个股，而且要符合这三层面的后续才可以逆转胜，才可以做到财富重分配。现在一定要停看停，尤其是产业趋势要符合形态架构，最重要的股价位阶，这三点大家都要一一的抽丝剥茧哦。继君豪之后，老师那时候给大家全新两档符合三层面的嘛，我们有被动元件的密望石，到今天是57%的获利，再加上这个先进制程设备的新科，哇，一样是昨天创高之后，今天是做一个惯性压回的动作，一切都如同老师预告在前。还有一档，刚才在节目开录的时候跟大家讲，对，刚才 LINE 传来讯息，我们还有一档在礼拜五抄底的个股，真的是抄底。昨天打第二只脚，今天急拉涨停，在反映它所谓上半年的一个财的一个获利状况。对，就是精准掌握领先市场整理完成，伴随所谓三层面的一个个股，没错。对，所以继这个所谓密望石、新科之后，对，我们再一次的复制成功的模式跟形态，对，很重要，复制成功的获利模式以及形态。继密望石之后，这一档密望石第二，可以一样如同7月30号27块钱的甜甜价、流口水价。但是老师不要再叫你去追密望石了，但因为你就会犯了追价追高这样子的大忌。老师给大家全新的一档密望石第二，一样是甜甜的让你流口水，而且重点是可以带着你在最后后面呢，大盘不论是反弹也好，不论是它之后靠近季线，它一样在做震荡整理的过程当中，你要停看听，而且这一档密望石第二会带着您一起财富重分配，而且最重要是可以逆转胜哦，一起来复制成功的获利模式，这样的形态、这样的模式、这样的成功方程式、获利方程式，请跟着建宏老师，小老鼠 JJ1788 密望石第二，千万不要错过喽！对话框里面记得留下您的联络方式。再次感谢建宏老师，辛苦了，辛苦年年。辛苦所有投资朋友，辛苦林建宏了，希望身体可以赶快好起来，是的，然后大家赶快跟着建宏一起赚钱。想跟着永诚国际投顾林建宏分析师股票买在黄金进场点，掌握获利引爆点，享受获利满点，现在就进入台股获利任意门，直接扫描 QR Code 加入 Light 粉丝团，以及订阅林建宏分析师 YouTube 个人影音频道，记得订阅按赞打开小铃铛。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